iPad 的读者大家好，现在我手里拿的这两台机器是三星今年刚刚发布的两台 Note 10，左边这台小的是Note 10，右边这台大的 Note 10 Plus， 看到线上有一定的差距，左边这一台确实比以往的 Note 系列感觉要小一点，这回就是采用了类似于 S10的策略，一大一小。仔细看一下这两台机器，最明显的变化是它们的屏占比都变大了，现在更加接近于全面屏的设计。然后顶部采用了Infinity O 的这种挖孔屏的形式，但是和S10系列不一样的是，无论大小两款都采用了单摄的前置摄像头。顶部的正中，其实可以看到 Note 10的整体设计风格要更加的方，比 Note 9的边角还要再锐利一些，就是 Note 9的幅度会比较大一点。然后底部是 Type-C 接口以及 S Pen， 这回 S Pen 也新增了隔空操作的一些手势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背部的设计。设计都不太一样，采用了一个竖向排列的三摄。我现在拿了一台我自己的 Note 9，可以看到摄像头的设计变化挺大的，而且也没有了他们的这个实体的指纹识别，采用了超声波的屏幕指纹，侧边有一定的变化。看到 Note 10的右侧边已经没有了任何的按键，那它的电源就是改到了左边。之前 Note 9的这个 Bixby 键，现在就是成为 Note 10上的这个电源键。那这个 Bixby 怎么突出呢？就是短按小火，然后直接按下去的话，它会可以看到，虽然没有设置，确实可以通过短按突出一些。这两款大小的 Note 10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